哎呦我去，热死了，真的，这个点儿热。啊！歇会儿回家了，亲爱的呀。看吧，我现在这个天气凉快点了，我这手机它也不卡掉了。那之前就是热的，卡掉，中途还没有播1个小时就得卡了，它就得要掉了，就重新开启直播间。现在它也不掉了呀，就是怪那什么，怪以前那什么。Hello， 上车，滴滴，就怪以前太热了，以前还手机直播的时候老掉呢。你好，19527朋友打。